这是世界上最隐蔽的庇护所，它深藏在2米深的地下，利用300根纯实木打造而成。里面的设施不但一应俱全，还有温暖大气的壁炉相伴，外部更是与大自然融为一体。这是喜欢露营的老罗，今天又来到野外讨生活。只见他穿过一条贯穿南北的河床边，找了一块开阔的半山小坡，准备在这里建造秘密基地。只见他先把四周的杂草清理掉，像这种碍事的原木都给请出去。老罗一言不合就开挖，这生猛的挖掘技术一点也不含糊。好在这里的土质比较松软，让他挖起来毫不费力，很快就挖出一块4方的基坑。虽然看起来不是很大，但起码也要有个一室一厅。待得挖出有半个人的高度，老罗继续在大坑里面挖出合适的小坑，每个基坑都要有个半米的深度。他一连安排了好几个，而后去一旁收集几根精壮的原木，再给加工成合适的长度，就可以用来当做庇护所的立柱，将其稳稳地放入其中，底部再用黄土进行填充，接着把几根横梁对接上去，让它们可以牢牢团结在一起，交界处再用绝情钉进行加固，形成一个四四方方的框架结构。得益于搭建框架十分严谨，安装墙体就会变得方便很多。只见老罗挑选了几根长相清秀的原木，把它们一根根的给排列在一起，很快就搭建出4面结实的墙体，这样就会大大阻挡一旁的渣土掉落，而且后期回填工作也比较轻松，木屋的外围将变得更加结实。现在有了大体的木屋雏形，老罗并没有急着挖出门廊，而是先用铲子打通个灶台口。不得不说，老罗还是非常有远见，虽然是半地下庇护所，但保暖的工作还是十分重要，稍有疏忽就很难度过这个冬天。说话的功夫，他就打通上方与灶台之间的连接，这样就不会有躺板板的风险。不过还是要用石头安排个烟囱口。现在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老样子找来一些干燥的木材，升起温暖的篝火给灶台进行烘干。随着烟囱冒出滚滚的浓烟，老罗顺手给自己补充点卡路里，再经过3味真火的淬炼，就能暂时缓解一天的疲惫，让自己随时保持体力充沛，来完成接下来的工作。别看老罗今年50多，但这个体力还是没得说。很快他就做好了庇护所的封顶工作。这种平面屋顶安装简单且非常实用，关键是隐蔽的效果非常好。只要铺垫好一张硕大的防水布，再用黄土进行覆盖以后，保准一走一过没人能发现。看着天色已经不早，老罗先用铲子挖出个门廊。毕竟这种搭建在地下的庇护所，没有楼梯行走十分不便，于是他利用铲子开始修建，严谨的他修建得十分整齐。至于大门的位置，他并没有急于安装，而是想着把门框重新进行修整。只见他用斧子进行劈卡，这个过程简直不要太解压，很快就找不出一个丝滑的平面，这样方便后续安装门板。都说野外生存不养闲人，老罗的手艺也算是刚刚好，虽然不是职业的打野建造者，但对于普通人来说完全够用了。这样给他扔在一个荒岛上面，也同样能混得风生水起。现在有了合适的门板，在里面住就会安全许多。不过想要睡得更加舒适，还是要为自己量身定制个木床。好在这里最不缺的就是原木，他直接把这些原木给排列在一起，搭建出一个规整的床体。好不好看的先不说，关键是睡起来实用就好。随着壁炉燃烧的越来越旺盛，老罗顺手加工了一堆木板，将其给铺垫在粗糙的地面上。虽然空间狭小了一些，但仪式感绝对要拉满。看着天色也是慢慢的黑了下来，老罗拿出2块硕大的佩奇肉，再撒上让人鼻孔敏感的小香料。要说老罗体力好，顿顿烧烤少不了。看着老罗吃得津津有味，相信没有比现在更幸福的时刻了。吃饱喝足以后，在壁炉的温暖下，老罗安详地睡了过去。随着第2天的到来，白雪覆盖在整个大地与树木之上，这也预示着冬季已经彻底的到来。老罗在给壁炉添加一些柴火后，他准备给门口下方加个门槛，防止白雪融化后带来的泥石流。不过想要长期在这里居住下去，他还是用棉条给缝隙处进行填补，确保整个墙体都密不透风。现在这个地下庇护所算是彻底搞定。不过爱心爆棚的老罗为了山里不觉得无聊，他徒手制作了个模具，中间预留出个小孔，两侧用木板给封堵严实。大家猜猜看是干什么用的吗？撒上小鸟爱吃的谷粒，闲着没事可以养一些野生的麻雀。再回来的时候，他还顺手找来一些松枝，得益于其密度较大，柔软性好，用来给自己充当野外席梦思，相当完美。现在这个家算得上是一应俱全了，有了壁炉，冬天也不用担心被冻醒。忙碌了一天，荤素搭配才是最好的选择。身为一个对吃饭颇有研究的男人，每顿饭都要必须有讲究。土豆搭配红肠看着都很强，高端的食材往往都是采用最简单的烹饪方式，放在炭火上烘烤个749分钟，就看着鲜嫩的颜色你流口水了吗？至此老罗野外的庇护所完成。
这就是极地旅行者的一天。没有比这更有安全感的庇护所，因为它深藏在巨大的岩层之下，富足的空间不但可以容纳一人一狗，外部还有一个巨大的火道口。虽然条件艰苦了一些，对于卢卡来说则是完美的栖息地。由于卢卡上期发现了一个很小的洞穴，好不容易挖出个可以居住的庇护所，本打算在里面住上几天，可是好景不长，外面接连下起了大暴雨，搞得到处都是泥石流。待得雨过天晴以后，他不得不背上行囊重新启程。只见他和狗子来到了荒凉的戈壁滩，这里常年缺水导致大环境比较差。在步行了5公里以后，他发现一座被常年风化而成的岩壁，喜欢洞穴居住的卢卡不由得向前查看一番。在观察好内部的结构以后，他发现上方有个天然的缝隙，正好可以当做庇护所的火道口。多的不说，少的不落，开始正式的搭建环节。只见他搬运来很多岩灰石，来给上方加盖个烟囱口，而后用黄土进行覆盖加固，把四周的空隙都给密封住。随后他找来一些干燥的枝桠，先生起来干柴烈火，给岩洞里面做个清理，既烧死了一些寄居在坑洞里的虫子，也能给坑洞去湿气。与此同时，卢卡也没有闲着，继续找来细长的树枝来给内部的岩洞充当墙体。只见他把一根根木棍给罗列在一起，尽管看起来粗糙一些，但多少能遮风挡雨，而且每向上搭建一层再撒上黄土，整个墙体将会更加牢靠。现在从正面看已经有了家的样子，随即卢卡去一旁收集一些石头，准备在内部安排个灶台，就这么一层石头一层粘土搭建在一起，这样不仅能在一旁烧火，还可以用来当做承重柱，防止有被躺板板的风险。现在从上面看起来相当牢靠，而且一旁的烟囱也很给力。听天气预报说今天还要下雪，当下要提前把屋顶给支撑起来。好在这个防水布派上了用场，在野外露营都是必选设备，为了防止其离家出走，他都会用石头镇压在4个角落。刚刚在内部暖和没多久，外面就飘起来雪花，果然天气预报还是非常准，就是下雪天来回进山不方便。卢卡带着狗子去收集木材，像这种已经腐烂不堪的树根都可以拿回来进行现身工作。忙活了一天也该到了干饭的时刻，看着灶台里的炭火正旺盛，卢卡去找来几根柳枝，再把一块块佩奇肉串联在一起，放在炭火上淬炼个7、49分钟，就能吃上香喷喷的美食了。当然老伙计也是不能忘记，虽然居住的环境差了点意思，但吃的从来没有亏待过。随着天色慢慢的黑了下来，外面的雪花依然是下个不停，卢卡继续给灶台加了一些木材，一人一狗安详的睡了过去。待的第二天醒来，炭火还是没有熄灭，昨晚还算是睡了一个好觉。看着防水布上的冰溜子，就知道野外的温度比较低。卢卡思来想去，还是觉得把防水布拿掉，继续踏上征程，和狗子找个理想的庇护所。这是我见过最奇幻的庇护所，它的建造方式十分独特，利用树枝与粘土搭建而成，富足的空间不仅能容纳一人居住，其远离地面的设计更是避免了野兽的侵袭。由于上期奥利发现了一块巨石，就将其打造成了一座庇护所，安全感大大的提升，引得百万网友羡慕不已，非要过去和奥利住上几天。身为一个极度宠粉的博主，当然要好好和奥利沟通一番，不过考虑空间有限，只能一个人居住在这里。奥利不得不背上行囊重新启程，再穿过一条贯穿南北的河床。此时地面的积雪已经慢慢融化，奥利发现了一棵快要躺平的古树，其笔直的树干让他充满了安全感。抑制不住建造基因的他，当即决定在这里安家落日。只见他先把四周的枝桠都给去掉，腾出来一块干净的空地，而后去收集来几根精壮的原木。由于这个大树有点高，想要搭建上去要费一番功夫，不过对于身强体壮的奥利不是难事。只见他先把2个原木给对接上去，用钉子进行有效的加固，在测量好大体的尺寸以后，奥利准备开始搭建底部框架。为了使其底部更加稳定，他用了几根原木给拼接在一起，搭建出一个三角形框架，接着把一根根细木棍排列上去。这才刚刚把底部给加固好，稀里哗啦的小雨就下了起来，奥利也只能蜷缩在角落里躲躲雨。待得雨过天晴以后，开始正式搭建的环节。由于是依靠着古树进行搭建，所以每一根木棍都要斜着进行排列。别看是个斜面坡度，但奥利的手艺还是张弛有度。在充满节奏的敲击声中，很快一座框架雏形显现出来。现在这个悬空的庇护所已经完成了一大半，由于这里临近河边，等汛期来了还可以钓鱼，奥利想想都觉得高兴。不得不说这是个钓鱼佬都喜欢的庇护所。考虑到爬上爬下不是很方便，他3、2下就做了个小木梯，接着开始给前排搭建墙体。由于没有玻璃，再加上这里是野外，只能用木棍进行代替。都说野外生存不养闲人，奥利的手艺算是顶级的，不管是奇思妙想的设计，还是积攒下来的经验，都已经有了大师的风范。不过想要在这里长期居住下去，他必须去小溪边收集粘土，有了这些粘土的加持，才能让庇护所密不透风。严谨的他边边角角都没落下，这次全屋都要涂抹上粘土，使得庇护所的颜值拉满。
奥利继续用苔藓进行覆盖，想要生活过得去，屋顶多少都要带点玉。现在整个木屋完全与大自然融为一体，内部再用柔软的松针进行覆盖，看得出来奥利也是相当满意。这以后就是他在野外的家了。相对比上一个石屋庇护所，大家觉得这两个你更喜欢哪个？因为上一个已经有粉丝入住进去了，这一个还有人要体验吗？